3月初3，良辰吉日，十里红妆，无人不庆这位清冷权臣喜结良缘，无人在意我这个卑贱的外室，怀着7个月的孕肚，死在了他的大婚之日里。天地，竟是一眼也不愿看向我了吗？温景之，我本以为有了孩子，我们就能阖家团圆，可原来我在你心里根本不重要。2拜高堂，是娘亲没有，我们一起离开这个冰冷的深涧。初见温景之那年，是我人生最灰暗的时刻，父母双亡，家道中落，阮家与温家是世交，温家老爷子便做主，让我以远房表妹之名寄养在温家。表哥，乖，别闹。我叫了他7年的表哥，也暗恋了他7年，最后趁他醉倒时算计了他，成了他无法声张的外室，日日在一座偏院里用一只细腰缠着他。我这前半生只知争宠，可到头来君心无情，他的喜事变成了我的丧事。景之，这辈子的苦果我咽下了，若有来世，我再也不要执着于你了。夫妻对拜，我阮娇儿，一个前世怀着仔仔含恨而终的外室小表妹，重生，看着睡在身旁的清冷权臣这张妖孽的脸蛋，我瞬间清醒，直接一脚蹬。阮娇儿，你在发什么疯？还没认清自己的身份吗？我忽觉身体欠安，劳烦表哥以后去睡书房。分房睡，他又在欲擒故纵。大理寺卿啊，瞧你这黑眼圈没休息好啊！哎呀，难道是要节制啊？哎，镜下菜，温大人出了名的不近女色，定是忧心公务。你们很闲吗？将这100卷卷宗整理完，天亮之前交给本官。不要，温大人，我家老婆孩子正跟我热炕头呢，这些天因为加班冷落了他，都跟我闹和离了。下官先回家了啊。那我也走了。哎，大理寺卿啊，不是谁都像你这样无牵无挂，有家都不回。我有家都不回，阮娇儿莫不是在气我近来早出晚归，忽略了他？表哥，能不能不去？事急从权。可我亲手做了一桌子菜，你就不能陪陪我吗？不要任性了，娇儿。温景之，正因我只是个见不得光的外室，你心里没有我，所以公务跟我之间，你永远会选公务，对吗？你丢下我，那我也不要你了。大人今日还加班吗？罢了，备马车回家。他这回没有等我，许是又在准备膳食。嘿嘿，怎么样，如意，香不香？太好吃了，表小姐，你的厨艺堪比1品楼大厨。但万一温大人回来，他只能吃这些残羹剩饭了吗？你以前不是无论多晚都会等他？管他呢，我想开了，与其像个怨妇那样等着他回家，不如及时行乐。男人嘛，如衣服，不乖那就换一个。况且我打算什么？你怎么回来了？娇儿不欢迎我。表哥，我突发心急，得好好睡一觉，先溜了。往常总是粘上来的娇气包，如今为何避我如蛇蝎？嘿嘿嘿。怎么要请我回去？不是说让我以后都睡书房的吗？书房好啊，书房妙，书房呱呱叫。表哥晚安。娇儿似乎真的变了，不再像从前那样缠着我。明明我该高兴的，可这心里竟然有些酸涩。1万两，2万两，10万两，足够盘下一家酒楼了。表哥虽然不爱我，但却从未亏待我，给足了我荣华富贵。这强求来的苦果，我上辈子已经验过一次了。继续下去，终成怨偶，这辈子我便放手成全他吧。爱财爱己才能混得风生水起。我阮娇儿要做老板娘，这个外室我不当
了。这地段很旺，达官贵人都爱来。可惜此处是表哥死对头江池的房产，说什么都不会卖给我吧？那小可爱是谁啊？怪眼熟呢。哎，世子爷，她是温景之的挂名表妹。不过我曾看见这位大理寺卿屡次出入他偏院，彻夜不出，两人怕是有不可告人的关系。有意思。表小姐，快看，那不是温大人吗？啊，他身边的女子是谁？哦，她是才名远扬的宋家大小姐宋嫣。表小姐怎么不着急？温大人洁身自好，从不会拈花惹草，如今多了个他，岂不是？我不与人争，为何要急？能被抢走的东西，说明本就不属于我。好了，我们继续去下一个地段考察。你就是温景之养在偏院的外室，生得软糯娇媚，难怪他这君子都会栽在你身上。但豆芽菜就是豆芽菜，终究比不得山珍海味。宋小姐有何贵干？哼，温家的聘礼已送到宋家，来年开春我便会嫁给温景之。作为温景之的未婚妻，我警告你，你若还纠缠他，这辈子就是个卑贱的玩物，哪怕有了身孕，生下的也是庶子，识相点儿就快滚。说完了吗？我的去留你决定不了，但温景之我让给你了，如意免扣。不好，难道上辈子我就在这个时候怀了身孕，满心欢喜。我本以为有了宝宝的羁绊，我与温景之亦能琴瑟和鸣，然而等来的却是自己拖着7个月的孕肚惨死在他的大婚之日里。如今清醒了，就已经对这段无名无分的婚姻心灰意冷了。即便我生下来，他们也只是不被爹爹期盼的庶子，肚子里的宝宝，我是留还是不留？表小姐，你先前桥上的店铺东家送口，愿意卖给你。什么？太好了！可那东家是世子爷江池啊，真会这么顺利吗？阮姑娘冰雪聪明，那本世子就好提条件了。什么？假成亲？嘘，说那么大声干嘛？你要吵得人尽皆知啊，那还演个屁戏啊！世子爷，纵使你家里催婚将你催成狗，那你也不该随便找个女子成亲吧？更何况还是找我，我有身孕了啊！喜当爹就喜当爹嘛，娶一送一，小爷我就是要出这口恶气。实话告诉你啊，温景之抢走我心上人宋嫣，那我就抢他的女人。你们还真是死对头。那你一个外室突然要做生意，定是有了独立自强离开温景之的想法，那何不答应我这笔交易？是不是钱不够？你再加5000两。好，今日以茶代酒，一言为定。既能赚取丰厚赏金，盘下旺铺，又能顺理成章与温景之分手，赚翻了呀！我的异性好兄弟，你真是狱中豪杰，香甜喝完啊！过奖，你也不赖啊！阮娇儿，阮娇儿。哎呦，我是嘴出幻觉了吗？哪儿来的醋味啊？阮娇儿，你本事长了，你怎会认识江池，还与他纠缠不清？你是我的人，离江池这个纨绔远一些。表哥是担心我污了你的名声吗？像你这样光风霁月的君子，终其一生都不会喜欢上我。当断不断，必受其乱。所以温景之，我们分手吧。你又在胡闹什么？你喝酒了？我没醉，安静下也早已死心了。从明天开始，我就会搬出别院，你就能摆脱我，再也不会有像我这样烦人的女子缠着你，强求你。因为江池，你近来一而再再而三的反常，原来并非任性，而是又招惹上新的男人了。哼，阮娇儿，你真是死性不改，但我温景之绝不同意。哟，大舅子您好啊，10车聘礼啊，特来求娶你们家小表妹。
谁是你大舅子？哎，大理寺卿，哎，你该不会是妒火中烧吧？这么多年，第一次见你脸黑成炭，不是淡定自若、冷若冰山吗？哎，我今儿是来提亲的，阮表妹、阮姑娘、阮娇啊！闭嘴！来人，将他连人带礼物扔出去。我的婚事由我自己做主，表哥无权干涉吧？你当真想嫁这样的纨绔？江池可以光明正大的给我一场盛世婚礼，但表哥，你不可以，你只敢将我安置在偏院里，因为我身世卑贱，见不得光。你觉得我不敢？你干什么？大家都看着呢。我都不怕，怕什么？江世子慧眼识美人，可你求娶的阮娇儿是本官的新奸宠，也是未来的温家主母。求无明珠，自当铩羽而归。可是你说，说好的金龙表哥呢？怎么疯成这样了？听说了，向来洁身自好的大理寺卿，竟有个小表妹外室，如今还为了她呀，同世子爷江池闹得不可开交，两男争一女。没想到出身显赫的温景之，竟与家世卑贱的阮娇儿厮混起来，这赫赫有名的清贵世家，真是成了全京城最大的笑话。温婶婶，阮娇儿，我温家贵为京城第一世家，族人遍地是皇亲国戚，而景之她是独子，是温家唯一的继承者。你一个家道中落的孤女，怎敢祸害她？我也不想啊，我都决心放弃他了，谁知他死不放手。你不就是想攀龙附凤？1万两黄金，离开我儿子，滚出京城！看来我与表哥终究是有缘无分。好，我成全你们。哇咔咔，天价分手费！以前怎么没发现表哥值这么多钱？属于肚子里的孩子，对不起啊，宝宝。如意，去药铺。对不起啊，宝宝。哎，这十全大补汤药真是苦啊！呸！宝宝，娘亲不想喝呀。表小姐，你刚才那表情吓得我以为你喝的落子汤呢。上天与我重活一世，却偏偏让我回到怀了仔仔的时候。上辈子我难产而亡，还没来得及见宝宝一面，这辈子一场母子情分延续今生。以后不要叫我表小姐了，要叫我阮老板。我要去父留子，带着宝宝回我家乡江南做生意。我的宝宝是做不了官二代，但可以做富二代。嘿嘿。离开这座藏满我7年辛酸苦辣的京城，我好像自由了。我的表哥温景之是京都世家继承者，又有宰辅之才，年纪轻轻便官居大理寺卿。他是圣上身边炙手可热的大红人，亦是京都贵女的梦中情人。但少女的暗恋也会有尽头，我强求过，与他成了一对怨偶，与其重演悲剧。此时放手远离就是最好的结局。会这样，好痛！我的宝宝，谁来救救我们？上辈子也是在这样的大雨下难产，难道我注定逃不出这命运？回禀主子，阮娇儿已摔下悬崖。总算了结这个，这下景之该清醒了吧？再来！我说再来！不是要受家法吗？来啊！义子，你为了他一个外室进门魔怔了。孩儿执拗，此生认准一人，就绝不会变。不久前，我也向皇上请旨，我的婚事由我做主。我瞒着你们，也只因在我心中，娇儿从来不是外室，而是我的妻。难怪你这些年拼命建功立业，原来就是为了羽翼丰满，忤逆家族。景之，你不要我了。母亲自作主张给宋家下聘，怕不是要给我死去的爹冥婚，找个妾室。还不快将大公子关起来！再也不会有人跟我抢景之的心了。我们走。如意，如意，我的宝宝，如
不行，我要爬出去！求求你，救救我！求求你们，救救我！好吧，是娘亲没有，我们一起离开这个冰冷的深涧。宝宝，我的宝宝不能有事。放心，孩子保住了，但你高烧不退，昏迷3日，眼下当务之急是要养好身子。这是御厨炖的鸡汤。你这小丫头，怀着身孕，淋了大雨，又浑身是伤，还以为你撑不住了。哎呀，幸好姑娘你的求生欲很强，令人钦佩啊！是你们救了我，谢谢。没事，你是哪家可怜的小娃娃？你的胎记，天哪！亲亲，哀家的小孙女啊，哀家终于找到你了，总算跟你死去的娘有交代了。你就是青青，我们失散多年的妹妹。娇儿，家族无法左右我的婚事，我马上就能娶你了。你不会再无名无分的跟着我。过去是我忽略了你，我错了，别与我置气了，好不好？娇儿，娇儿，娇儿去哪儿了？温大人，表小姐将府里下人都遣散了，收拾包袱走人了，只给你留了一箱东西。走？木梳与腰带，送你了，路上随便买的。老话常谈，女子在成亲时，若有夫君梳发，一梳白头偕老；若赠夫君腰带，便能一辈子将他系在身边。景之，我们能不能来一个真正属于我们的大喜之日啊？诀别信。景之，娇儿不要你了，我要罚你再也找不到我。娇儿，你真的就放手了？不，娇儿那么喜欢我，只要哄一哄她，她就会回来了。娇儿有消息了。大人，节哀，表小姐在离开京城的路上摔下悬崖，尸骨无存，而且据药铺老板所言，表小姐还怀了3个月的身孕。尸骨无存，怀有身孕，为何这一别竟是天人永隔？我不信。我阮娇儿终于有了属于自己的酒楼——桃花源。乖囡囡呐，你想在江南做生意，那祖母跟你3个哥哥都会陪着你，等你将肚子里的孩子带大成人。虽然孩子没有父亲，但也有3个舅舅撑腰。也不知孩子生父是谁，竟敢对我们小妹始乱终弃。有机会一定打断那小子的狗腿。哎呦，咋的了？怎么还将第一酒楼桃花源门槛给踩塌了？因为老板娘要给3胞胎庆生，今儿全场消费免单。要说这老板娘，你也是女中传奇，年纪轻轻竟将酒楼做得红火，成了首屈一指的富商。她呀，现在最不缺的就是钱，儿女双全，肤白貌美，爽的嘞。3年来，我隐姓埋名，潜心经营，成了江南响当当的老板娘。唯一的烦恼是家有3宝，仗着有3个舅舅撑腰，被宠得无法无天。今年的生辰愿望是找个帅帅的后爹给娘亲暖床，1个不够，2个、3个、4个，哎呀，满满乐乐。小妹，无缘无忌。就你们有舅舅护着是吧？对了，亲亲啊，你皇帝舅舅也想你，新年我们就回京城一趟吧。可是亲亲一直不肯与我们透露孩子生父是谁，莫非是怕未婚先孕被人嚼舌根？别怕，有祖母在一日，无人敢欺负你。听说京城有许多美男，我们去给娘亲抓一个当夫君。那就是太后失散多年的外孙凤青青。据传他娘长公主是太后最疼爱的女儿，红颜早逝，只留下3儿1女，如今隔辈儿亲，待她如珠4宝呢。这小公主怎么还带了3个萌宝在身边？孩子生父出自哪家豪门？
冤家路窄呀，怎么一回京就碰见前夫哥了？哎呀，真不吉利啊！今日竟还碰上大理寺卿母亲出殡，说这堂堂世家主母自3年前儿子大义灭亲，检举他草菅人命后，便患上心疾了，郁郁而终啊！谁也没想过呀，大理寺卿会摊上这么个棒打鸳鸯的恶毒母亲。可怜他对亡妻一往情深，为他一夜白头，如今丧妻丧母，成了孤家寡人喽。我在怕什么啊？我跟他已经没有瓜葛了。娘亲，那位叔叔长得好像哥哥们呀。是有几分我们的帅气。娘亲，你认识他吗？不认识，完全不认识啊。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兹闻长公主之女凤青青，柔家淑顺，丽质清灵，今尔赐封为长乐公主，赏3010亿。臣女接旨。舅舅，青青回来了。好，终于相认了。你就是子君的女儿啊，长得像极了你母亲。青青啊，这些年你受苦了呀。上天对我足够好了，还让孑然一身的我重新有了亲人，享尽阖家团圆、儿女双全的欢喜，我已经知足了。祝舅老爷新年快乐，年年18岁。3个小侄儿真可爱啊！来，舅老爷送你们点金元宝，玉如意。完了，又多了个靠山撑腰，如今光靠我一人降服这3个兔崽子，真是势单力薄呀。青青是想找个驸马了？什么驸马？不要啊，那人只会影响我挣钱的速度。那就帮你找个挣钱的金龟婿。参见皇上。温爱卿来的正好啊。舅老爷就要他给娘亲暖床，做我们小爹爹。心跳好快，冤家路窄呀！前夫哥真是走哪儿碰哪儿。娇儿，你没有死对不对？这不是吗？温大人认错了，本公主叫凤青青，跟你是初次见面。娘亲，你以前的闺名不是叫娇儿吗？你教过我们不能说谎的。娘亲是在躲这个小叔叔吗？嘘，一个2个大漏勺。你们，哎呀，朕突然想去赏月，我们走。来。喂，别走啊！不是你们想的那样。娇儿，我不会认错。身体的记忆骗不了人，你还想瞒我吗？够了，温景之，以为我还是当年那个卑贱的外室，可以毫不尊重我的意愿吗？本公主跟你早就随着一封诀别信玩完了。娇儿，我求你，我们好好厘清嫌隙，好不好？上辈子我给过你机会，这辈子我不要再重蹈覆辙，别再出现在我眼前。我本以为狠心拒绝了温景之，以他那样清高孤傲的性子，定会一辈子不与我来往，恨我恨到死。谁知3个月过去后，事情越来越不对劲。敢问大理寺卿，一连3月，你差点将整个温家搬空了，什么金银珠宝都往这儿送，还洗手做羹汤，撵了你800遍都照做不误，我能不能报官呢？我就是官，娇儿可要抱抱我。你非要如此是吧？好，温景之，你若愿意做本公主的面首，那我愿意。不是大哥，我话还没说完你就答应了，真是羞辱你啊！跟我想的怎么完全不一样啊？失而复得，甘之如饴。从前你无名无分的跟着我，如今风水轮流转，娇儿好不好玩？万万没想到，怒甩前夫哥后，本公主被他缠上了。娇儿，我做了你最爱吃的八宝鸭，你要不要尝一尝？吃你个大头鬼，真是疯了！撵出去！难道温大人就是始乱终弃我妹子的混账？现在追妻火葬场了，那还打断他的腿吗？听起来小叔叔是个大坏蛋，对娘亲坏就不要他了，太可恶了！我们偷偷溜出去，帮娘亲揍他。这里就是小叔叔的家，我们准备好小石头扔他了。什么声音？找到了吗？圆圆、满满、乐乐他们跑去哪儿了？公主，这是绑匪的飞镖传说，他们指明要您单独见面。娘亲，我好痛啊！娘亲，我好痛啊！我的孩子，别伤害他们！凤青青，不，阮娇儿，他们不愧是你这贱人的野种，倔得很。我用鞭子抽了他们1天，他们都不肯求饶呢。宋嫣，他们若是有个3长2短，小你
全部没事。凭什么你风光无限，我却在深渊里？温景之退婚，我闺秀声名毁于一旦。如今我豁出全副身家雇佣杀手，只为在今天让你痛不欲生。只要你跟野种们都消失了，景之哥哥就会爱我。疯子，你真恶心！你究竟想怎样？不是母爱大过天吗？那就让你带他们刮骨剜肉。我如你所愿。我来。表哥，你最恨的人该是我。娇儿跟孩子是无辜的。一刀，两刀，三刀，以命偿还。表哥，你竟然真的爱上一个外室！弓箭手，放箭！对不起，娇儿，你那样爱漂亮，我却脏了你的裙角。温景之，你给我活着，我不要你见我。你是不是不信我会为了你们做到这等地步？我也从未想过有今日，可我温景之总是绞死也无悔，因为你们是我的妻儿。我本以为你成了我魂牵梦萦的王妻，幸好还有重逢之时。我只后我爱你这句话说直了，伤了你的心。温景之，你前世负我，今生深情，到底算什么？就算心痛也愿意挥挥。娘亲，我们已经不动了，可是小叔叔为什么睡了那么久啊？他怎么那么爱睡觉？那天他浑身是血，一定比我们都痛。他一刀，两刀，三刀，以命偿还。温大人一直昏迷不醒，是因为伤了心脉，恐有性命之忧啊。这小子是抱着必死的决心，可以自己下杀手。我本来想偷偷打断他的腿，如今能让我佩服。他一命赎罪，勉为其难给一个机会也不是不行。我佛慈悲，信女有祸，但求一解。哥哥们皆说温景之爱惨了我，我心里却有个迈不过去的坎儿。上天给我一次重来的机会，难道要我与温景之破镜重圆吗？施主，上天有好生之德，你想不想知晓上辈子的真相？我来到了上辈子死后的节点。娇儿，不是让人看见他吗？怎么偏偏在大婚之日跑出来了？娇儿，别吓夫君，睁开眼睛看看我好不好？我们今日不是要成亲吗？我可以名正言顺的让你做贵夫人。不，人死就要节哀，你在大喜之日甩手退婚，为了一个外室要死要活，人家宋嫣都原谅你，只要你点头，这婚礼继续。母亲，你们欺我，瞒我，当真是好啊！我向家族求来娶娇儿为正妻的恩准，竟让你们偷龙转凤。从小到大，我循规蹈矩，恪及守礼，甚至连大婚前3天，我还在守着不能与新娘见面的规矩。可今时今日，我最痛恨的就是身上的枷锁。这温家继承者不当也罢，娇儿，不怪我。夫君若不守规矩，大婚前夕就着，你是不是就不会死了？皇权孤寂，无需我计。不要！我本以为前世温景之无心薄情，另娶他人，这个念头犹如梦魇，让我2辈子都不得安宁。如今佛前一盏灯，让我明悟是非。原来上天让我重来一世，不仅是为了扭转我的悲剧，也是为了让我知晓真相，吸取眼前人。娘亲，
小叔叔醒了。该改口了，叫爹爹。后来我与温景之重归于好，更胜从前。我们举办了一场盛世婚礼，十里红妆，高朋满座，我的3位哥哥泪洒当场，引得哄堂大笑。夫君跟我说，这一天我等了一辈子，你信吗？我信，但更信我们能够生生世世结为夫妻。这世间崎岖坎坷，但也总有人缝缝补补，让2颗互相牵挂的心再次走到一起。前世那场缺憾的梦，终是被修补得圆圆满满，今生岁岁安乐，与子偕老。